就是那郭靖说的那个大屌吗？是这样吗？啊，这扯淡，这玩意儿不行啊！那有个啥呀？现在咋没人玩这玩意儿了？那玩啥呀？我们现在都玩弹弓的了。啥叫弹弓的呀？就拿这大打，噗噗那个呀。你会做吗？我会做呀。那你做一把。走啊，走，上你家走。小伙儿你手真巧啊，是吗？还会做弹弓呢。哎呀，跑得老远了，这么远呢？走啊，玩去。走吧，打电话去呗。哎呀妈呀，这哪个笨蛋来着？别给我脖子打碎了！谁？大娘，那不是我打的，是他俩。哪有人啊？是你自己吗？再慢几分。